款吼，希望阮来互阮内部吼，过来建议吼，啊，阮尽量吼，来迄个看今年吼，迄个在99年还未到进前吼，看会当吼，来内部吼做一个协调吼，啊，进一步来迄个努力安尼啦，啊，这2点吼，拄啊伫啊大约啊吼，啊是一个状况吼，啊，我代表甲大家做一个报告，多谢。好，咱真感谢这个处长吼，啊，昨久啊，咱伫这个伫遐咧讨论的中间吼，咱除了讲处长遮、教育部遮要尽量来甲咱努力帮忙吼，伫明年这个机会有希望会当来继续培练吼，当然今仔日咱遮乡亲来吼，咱就是教育处长、教育部，咱的部长上大后盾啊，对啊对啊，因为咱这个教育是无分党派、无分族群的吼，昨久咱处长头日讲了有水无啊？所以相信处长伊嘛唔甘愿讲伊的母语吼，若去用消灭掉，对唔对啊？所以吼，即个有当时昨久话拢掠讲吼，我们超明我讲唔忙啦，即个有当时吼，咱教育部遮大家拢真拍拼，咱即摆来请陈政伟、陈立伟来甲咱讲一条话者。感谢吼，感谢咱李议员啊，真辛苦啊吼，以及咱今仔所有举办咱的教授，以及咱所有爱咱台湾、爱咱的母语、爱咱台湾的文化，所有咱的好朋友，以及咱教育部咱的吴处长，大家辛苦啦吼。但是今仔日起码咱有听到一个较正面的回应，就是咱的教育部甲咱即马现主席起码是徛斗阵的啦吼。所以若有即个徛斗阵，起码咱会当做伊的后盾，就是像文正所讲的，咱就爱做教育部长的后盾，拜托因爱硬起来，就算国民党的立委安怎打压，咱就是爱做伊的后盾，互因会当向咱所有台湾的文化来负责、来认同，大家讲对唔对？所以我想，伫咱98年度的预算当中，咱拜托处长较辛苦的，佮教师遮的所有的同仁较辛苦的，会当起码做一个小规模的认证，互咱伫98年度，莫讲咱已经拍算做好的计划，互人安尼动一个，咱就求提去啊！咱来继续行，就算小规模的，咱嘛是行，但是99年度的预算，咱一定要有通过，但是99年度预算通过，头我处长有讲哦，预算编，因绝对会编；介选，因嘛一定会列入，也一定会送到立法院。大家都知影，今年嘛是送到立法院啊，啥无过，大家清楚啦吼。所以后壁咱共款有责任哦。咱除了原民进党的立委，我甲大家保证，27个绝对甲咱台湾徛斗阵，甲咱台湾文化徛斗阵，甲咱台语文徛斗阵。但是，阁有国民党党团哦，所以甲大家拜托，大家共同努力，不只是教育部爱努力，咱嘛爱努力，咱嘛爱为咱台语文做伙来努力，大家讲好无？好。而且感谢大家辛苦，我想足侪拢今仔对透早，就一直到即马，大家辛苦等真久啊！感谢大家为台湾的拍拼，感谢。好，安尼咱请廖教授吼，佮甲大家问候一下吼。来，处长，陈委员，甲上辛苦的咱的李总指挥，安尼说，甲在座各位，咱这爱好，也是讲保护咱的语言的这个乡亲时代，大家好吼。咱今仔日吼，举办一遍上届有水准的真情活动，咱互大家知影讲，咱台湾人爱好台湾母语，而且乡亲时代是这尔啊。遵守现代社会公民的规矩，来去要求咱应当爱有的这个权利。咱嘛真欢喜，处长头拄啊有甲咱答应2项代志，搁再强调一遍。第一，99年度99年的这个预算一定要编，一定要通过。第二，98年今年4000万袂当过，但是伊负责爱甲伊所有会当去用的这个语言的预算哦，办一个小规模的认证，咱安尼感觉真有